最后一天在这个比亚迪上班了，因为已经辞工，还好是正式工，如果临时工的话就不干了，因为多干一天，他就坑你多一天了。正式工起码他还打银行卡。唉，今天还下雨，本来不想干，想想还是算了，多干一天，赚点钱回去过年。最后一天还下雨，还撑伞，我去，拜拜，还要撑伞去。不知道今天上几个钟，希望是8个钟。今天最后一天上班了，明天办手续，离职手续。希望不要下雨，还要搬行李回去。今天还要在这里上一天班，比亚迪。管控区域，请规范您的行为，配合更换静电鞋或穿好鞋套。静电衣。您已进入24小时监控，集结进行的行为，配合更换静电鞋或穿好鞋套。静电衣、静电鞋。最后一天班上班。